刚刚离开歼六战斗机，杨恒和丁卫华就被这段独特的广播吸引到了这个巨型喇叭前。这喇叭好大呀，丁老师！没有这么大喇叭。没有。这是世界上最大的军事广播喇叭。我带了尺，要不咱们上去量量？好，咱俩看看去。找中间啊，丁老师。看看这个。我看着。上下看着哪是最宽的。台湾同胞。这儿应该是差不多最宽，2米88，2米88，这是金属的。如此之大的喇叭，超出了杨恒的想象。这个正对着金门方向的大喇叭，难道也是军事设施吗？我还真没见过这么大的喇叭，丁老师，他这个功率得有多大呀？这个喇叭，这要是全功率开的话，我也没听过，但是你可以想象一下，当年呢，在金门炮战的时候，这个军事广播喇叭是作为心理战的一个重要的工具，对面能听见。要是咱们像刚才那样站前面，那您耳膜肯定受不了。当时啊，这个播音的电台呼号呢，叫中国人民解放军福建前线广播电台，正式开始播音的时间是1958年8月24日的18点整，就是下午6点。后来呢，这电台呼号改名了，咱们都知道叫海峡之声广播电台。但是改名的时间是1984年。1958年8月24日，金门炮战第二天，在侨语等原有几个广播组的基础上，中国人民解放军福建前线广播电台就正式组建成立，并于当日18时开始对金门广播与喊话，成为炮击金门作战中的一项重要内容。此后，金厦海域终日交织回荡着两种声音：火炮发射、炮弹爆炸时的轰天巨响，还有广播喇叭的千里传音。这些巨型喇叭就是当年广播宣传战的一件利器，它一开枪，声音就能响彻整个金门岛。丁老师，你看这么大一个喇叭，它放在这儿不是很容易被敌方观测和炮火打击到吗？现在啊，这个应该是为了今天展陈的需要。哦，在当年应该是一种在要塞式的防御。就是广播堡，碉堡是吧？碉堡，对啊，它有防御，然后前面应该在播音的时候呢，前面有个门打开，然后播音再关上，或者把它推出来。那像这样的广播喇叭它多吗？当时应该说在两个炮群这个方向上面都有设置，但是你也看到这个体积啊，很大，难于移动，又容易遭到摧毁，对，所以数量上并不多。